来看好了，我们把家里吃不完的辣椒啊，我们给它放到开水里面，我们给它烫一烫，出锅的瞬间就是辣椒最好吃的新吃法，做出来啊酸爽开胃又下饭，相信啊你一定会喜欢吃。但是我们这个辣椒时间不要烫得太长了啊，大概在20秒左右。哎，你看啊，像我这样，我们给它捞起来。哎呀，好，捞出来过后啊，我们给它在这里自然放凉。我们把辣椒给它焯烫一下呀，是为了去除它的表面灰尘、杂质和虫卵。你们来看一下，烫过的辣椒和没烫过的辣椒还是有区别的。我们把烫完的辣椒，我们先给它处理一下。这个辣椒把子我们就没用了，我们给它剪掉。但这个辣椒蒂我们不要剪掉啊，因为你进去了，它进深水了，那我们就放不长了啊。辣椒把剪完，接着呢，我们来给它腌制一下。我们往里面啊来上2勺的盐，然后我们就这样简单的给它拌一下啊。然后嘛，接着呢，我们家里有无有入水的容器啊，我们找个无有入水的容器。家里要有盘子啊，我们也可以用盘子啊。哥姐们，我每天都在这里分享做菜的经验与技巧，如果对你们的厨艺有一点点帮助的话，能不能给我点个红心，留个关注，鼓励支持一下？你看，老妹不知不觉也更新了快100道好吃又家常的美食。如果喜欢吃的不会做的哥姐们没关系的啊，可以翻开我的主页去看一下。他找不到老妹呢，就给老妹点关注，以后方便能找到我啊。我在这里啊，感谢大家。全部加进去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往里面倒点白醋，加白醋啊才能起到酸的作用，但是我们不要加多了啊。这道菜我们全程不加一滴水，我们加啤酒，因为啤酒中它有这个麦芽香，它能压住这个辣椒的辣椒味和它的生涩味，防止它发霉变质起白沫，同时能促进它发酵，保持辣椒的脆皮，减少它腐烂发黏。你看，不多不少，刚刚好。接着呢，我们盖上盖子，我们放到阴凉处给它腌制1个晚上。明天我们一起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好，这辣椒已经腌了1个晚上了，哥姐们，你们看腌的怎么样？从绿颜色现在变成了黄颜色啊，看看，真的好有食欲啊！这个辣椒呀，泡多了一次性吃不完的，哥姐们没关系的啊，你可以像我这样，哎，我们给它切碎，拿它炒个鸡杂，炒个牛肉都是特别下饭的。炒碎了，拿它拌个米饭，吃个面条，喝碗稀饭都是特别香。哇塞，哥哥姐姐们，就这样腌的辣椒怎么样？如果满分100分的话，你能给老妹打多少分？我先替你们尝尝这个味道怎么样啊？这个小的啊，酸酸的、辣辣的，特别的入味。喜欢吃辣椒的哥姐们一定要点赞、收藏好，关注我做菜不翻车。